我们要增加福报？增加福报就是连接啊，更多元的啊，更多收入的来源这样。哪个讲比较福报？福报很简单，就是累积来堆叠多少善的种子，它有办法连接多少为你生命带来美好的个人可能性，对吧 ？OK， 那我们这边比较福报的扩展，要让频率超过400以上。简单来讲，会把135好好的活在生活当中。OK 吗？来，那我跟大家说哈，我们在针对福报的时候，这边比较500到600啊，叫做随喜功德。当然，如果你对一体的明白，你的随喜功德可以到800到900，那包括度降布施，各位讲这是蛮生活化的，大家记得把它实践出来，好不好？关键是实践出来了。OK， 来，那么讲到这个福报，我要跟大家谈一本书，这本书还蛮有趣的。这本书在日本很有名，叫山冢真实。这本书山冢真实这本书来做的是谁？野口家哲。野口家哲在日本有个名称叫目标必达先生，目标必达先生。他在高中的时候罹患人群恐惧症，他25岁的时候得知了成功法则。他觉得我靠，这成功法真的太酷了，所以他想说他想要去好好的实践这个成功法则。于是乎他就跑去了应征那个业务的工作，然后呢开始应用那个成功法则。他在短时间内成为公司最 top 的 top sales。他觉得说哇，这个成功法则太棒了，我应该来帮助很多人也可以应用成功法则。于是乎他呢就应征一个那个什么讲师的工作。叫成功法则。当一个讲师工作呢，然后呢，哇，也在短时间之内变成公司非常 top 的讲师。于是乎呢，他在34岁就创立一个 Coach Management 这样的一个教育性机构。他的目标就是引导出一个人以身自由而实践力。可是，在39岁的时候，面临着前有未的危机。然后他开始执行成功法则，是不是有限制？是不是有没有办法发挥效率的情境？那我们来思考一件事今天我们运用成功法则。让自己从这样子开始往上走，越来越好，越来越好，越来越好。理论上，我们持续运用成功法则，应该持续越来越好。了不起持平吗？怎么忽然间有一天，啪，整个崩盘，不合理吧？对，然后开始去研究到底为什么，最后做出一个很重要的结论。这个结论是你觉得很傻眼的结论。那个结论呢，就是福报用完了。各位家人不觉得很香吗？成功学大师告诉你，你要相信你一定可以，但是不好意思，你不可以，因为你福报用完了。你不觉得这是成功人士那个成功学专家会讲出来的话吗？看，很像OK。然后这本书我觉得他的书写方式也蛮有意思。这本书呢他是遇到了一个智慧老人，那这两告诉他，每个人都是跟宇宙连结的伟大神圣的存在。那针对关键，你明白你自己心中已经找到解决问题的能力。那只要能够跟这个伟大的力量连线，那就很像遇见刚才说，我们共同知道怎么资料库都有，就很像我们说的，每个人都是全知全能的。那这样有个重点，就是我们来聊聊为什么知道有问题就有答案来，记不记得这个世界说无极生太极？那无极是不是太极是正一负一？所以各位想记得一件事，这个世界是由零变成正一负一来的。所以各位想记得一件事，只要负一就有正一，合理吧？所以圣经怎么说的？圣经告诉我们，上帝绝对不会给你一个没有答案的问题，上帝绝对不会给你一个没有解决方案的事情，对吧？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明白。那这本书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爱。他说什么叫福报那福报就是爱。他说爱不是名词，爱不是形容，爱不是动词，爱绝对不是我们给对方我们要认为对他好的东西跟建议。这我们以前说有跟大家提到。那爱呢是当下希望对方幸福快乐的心跟感受。那针对了不起的社会贡献。是从生活跟事业当中扩大幸福的人群。他告诉我们，福报就是爱。所以简单讲，你不管做任何的事情，如果你的想法不是为自己，而是呢为了别人，各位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现在不是在讲什么牺牲小我完成大我，OK？ 来，记不记得我上课的时候跟大家说，其实有很多很棒的美德，很棒的灵性品质，其实都是你明白之后自然而然会呈现的状态。就很像如果你知道来到你身边的所有人，当然如果你知道你在服务的顾客，事实上他们资料库都在我们资料库里面，所以你是不是很希望他开心？你是不是希望他快乐？而不会想说我要如何多 A 他一些钱，当然过没关系，我爽就好。为什么？因为他扣分你也扣分啊。所以从某个角度来讲，如果我们想一下，如果你的意识我们只回到唯识，如果意识想的是自己，我让自己很有钱，那我告诉你。你的意识能量只会集中在这个小我，所以你只会活在原本的福报限制里面。
可是我的意识呢，是想着为别人好啊，所以代表这个意识就不会着眼在你的小我，所以这意识呢就开始会往外扩展。那如果你的想法不是为了自己，而是希望对方能够幸福快乐的心跟感受，其实这是一个超越400以上的频率，所以代表就是你的福报就可以扩展。要不然你只会活在原本的福报限制里面，你就找感觉做后悔。所以当你把爱放在第一位，你会发现你的福报就可以扩展。然后举个例子，然后跟他说，你知道吗？有一位家人哦，他来上我们的课，他就跟我说，蔡老师，来把爱放在第一位，我的福报能够扩展。那你说最棒的社会贡献，要扩展你的福报啊，其实啊不需要说做什么社会公益哈啊，可以最少我们可以从自己现在目前工作开始，从现在目前工作开始啊，最大社会贡献从工作开始去扩大幸福的人群。那蔡老师，我是大楼哦，在扫厕所、清垃圾的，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这个东西我怎么用？啊，来，大楼是不是有一些清垃圾的啊、扫厕所的啊？那可以怎么用的？我说很简单，今天我们扫厕所是不是可以有几个心态？啊，第一个心态啊，这是我分内工作，我本来就应该把它做好。好，当然这个心态不错了。那还有另外一个，我看到应该把它扫好，要不然万一呢，然后被客诉啊，哇，万一老板给我扣薪水，万一辞职怎么办？哦，那就不好了。好，那基于恐惧害怕，那我就说，你可以换一个方式。我说你可以去想哦，如果来上厕所的人啊，然后呢进到这个厕所都有幸福的感觉，那就是把爱放在第一位。那什么叫幸福的感觉？我就问他了，你有发现我们对公共厕所的要求是不是都不大？来，公共厕所要求我们都不大啊，我们对公共厕所要求都是不要上就不错了。来，我们都上过公共厕所啊，你有发现我们去上公共厕所的时候，然后进入公共厕所，如果你发现厕所很干净，来，你上厕所的时候会不会有幸福的感觉啊？跟你讲，幸福的感觉有时候是因为预期的落差啊，你预期很低嘛所以得到结果稍微高一点，你就有幸福的感觉。如果预期很高嘞得到的是好像很不错，可是比你预期低，你就会很难过的感觉的。对，因为大家预期都不会太高嘛，所以说你在找厕所的时候，你可以有个想法就在找厕所的时候，你的想法是什么？我把它扫干净那下一个上厕所的另外那种开心幸福的感觉，蔡老师，那我这样子我的福报就会扩展了。我说你试试看啊。当我说那福报扩展的意思说，那个老板就会给我加薪水吗？我说肯定不会，肯定不会这样因为你的工作本来就固定薪水多少薪水嘛。可是我就跟他说，其实福报不只是钱，好不好？福报是别人对你态度各方面记不记得福报包括家庭、事业、健康全部都叫福报，就是这样。其实如果常常活在高频里面，其实你身体也都很健康了，这样了解吗？就是这样。OK 啊，好来，那我就说你就试试看嘛最好这样子找厕所的心情不一样。他说行那所以他就开始用这样的心态，然后呢，后来呢，隔2天他在扫厕所的时候，然后在清垃圾桶的时候，他忽然间看到那个垃圾桶回收，我们垃圾桶是不是那个大垃圾桶都好几桶它是有回收的剩下有那个玻璃的那结果有一天呢，他清垃圾的时候发现哇，那个玻璃回收了，有非常非常多那个玻璃的小罐子。来，各位讲我们看到那个便利商店有那个类似他卖那个什么奶酪有没有？它那个玻璃罐是不是小小的？然后是不是厚玻璃很厚，然后整个透明的就像奶酪那个它就很多罐子这样。但忽然间讲到什么？讲到他们那个大楼的厕所，那个大楼厕所那个马桶后面都有个小平台。其实那个小平台不是刻意的小平台那个小平台可能就是因为管路的关系所以那个后面的那个墙然后遇到那个马桶要管线的关系，所以突出一点点，所以一点点那个宽度也不会很宽那宽度大概就要7、8公分宽了，就不是很像一个真正的平台。所以也没有什么特别，就这样太远，只是说这样贴过来，要贴下去。那我以前想说，那这个小罐子也小小的，如果摆在那个平台上面，如果去买那什么，买那个黄金藤，把黄金葛跟讲黄金葛是不是很便宜？而且黄金葛是把它随便给它剪一段，把它摆着，它就会生根，它就会长出来。那我想说，如果那把它摆一个那个透明的那个很漂亮小灯子，然后里面装水，然后弄到黄金藤、黄金葛，那大家上车的时候看到那个时候，会不会有一种增加幸福的感觉你知道吗？他在扫厕所的时候，他都在想这个东西所以你知道吗？他在扫的过程当中，除了擦干净的同时他摆着的时候，要离开那个厕所的时候，看到的时候，很不错，觉得很幸福这样，他就开始这样做第一，除了他心情好很多之外，他发现一件事他这样做2、3天、3、4天之后，他跟我分享了，
2、3天、3、4天之后，他发现一件事哦，他说以前呢，在大楼里面他在推那些东西啊，推那些什么打扫用品啊，那大楼你走来走去哦，他发现很少人会跟他打招呼。后来现在呢，他发现很多人看到他都跟他打招呼，大姐好，然后你这是一种福报，这种福报别人对他就是这种福报啊，对吧？后来发现就是说，他发现以前呢他们那些同事啊、公司的主管啊，买东西都不会想到他，可是现在买东西竟然会想到他，这是一种福报。然后比较有趣的是，大概1个月左右，他的儿子竟然打电话给他，妈，我跟你讲哈，你把账号给我，我从下个月开始1个月给你15000块。然后隔没多久，好像查不到1个月，他儿子又打电话给他，然后儿子要给他，老妈，你把账号给我，从下个月开始，我每个月给你1万块。来，各位讲，这样福报是不是扩展？对啊，所以各位讲，你可以仿照一下这个少大姐，你可以去想想你现在目前的工作，如何套用这个公式，把它放在第一位。那你发现你维系的角度来讲，你就发现你就可以得到扩展。那事实上真的是这样，如果你的内在你的内在完全没有任何的什么样特别的渴望那个渴望呢就是很弱。我跟你讲，你把左边右边切个6、7层，把障碍清一清，就算你埋下了这几个很棒的管道，你还是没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些有气度的能量可以去把这个管道所以就没有办法明显感受到你的那个财富能量钱的部分实体能够很棒的扩展那你有没有一定要怎么设计宏高的目标？其实不一定要了其实有时候我们从生活当中小事就像他说的他真正了不起的这个贡献并不一定是做实际，而是从生活跟工作事业上扩大幸福人群。其实它就是一个意识能量，所以这个意识能量，如果你开始用这样的想法，那你就发现这个能量就开始上来了。这个能量上来的时候这个能量开始扩大的时候，再加上我们之前买的这几个管道，是不是它你说这个管道去连接更多为你生命带来美好的个人可能性？这样可以吗？你看所以它的原理是这样。那讲这个爱我们刚才谈的一个东西叫爱自己，那叫爱自己那爱自己你对自己的看法会别人对你的看法，你对自己的方式会等于别人的方式。所以如果你对自己觉得你自己不够好，记得你要清理的质量，然后跟他说我以前是一个很会挑自己的毛病的人，我以前是很会挑自己的毛病的，我一直觉得自己不够好，OK 那这人是这样当然我觉得自己不够好，那就算了，可是我发现一件事我身边的人每次跟我在一起互动的时候，常常呢就开始跟我说，建安，我觉得应该怎样，蔡老师，我觉得应该怎样，错蛋了，我觉得应该怎样。你知道曾经有段时间我就觉得很不爽其实不爽有几个啦，我跟大家说这样我，客观来说，我跟很多同龄的人比较起来，尤其是我跟我们堂兄弟姐妹比较起来，我算是蛮优秀的，真的。我28岁上班，我29岁开公司的，我31岁有资产就超过4000万了，我35岁当选全台湾最年轻的室内设工会理事长。我觉得我已经比我身边的人其实优秀蛮多的。可是我见了我妈每次看到我就常念我，我从来没有听过我妈称赞我。那我以前们写信的都我会，她会称赞我弟，称赞我姐，但就不会称赞我。对，OK， 来，那我妈来念我就算了，可是呢，我就发现我不止我妈会念我，我身边的人也都会念我。你知道吗？我身边的很少人会称赞我。每次看到我只会告诉我应该怎样，就像我说的，蔡老师，我就应该怎样，错蛋了，我就应该怎样。OK， 说实在的，你欠我30万都没有还，我都没有说你应该怎样，你还说我应该怎样。我曾经问过我身边的一些人问过我身边一些人，我问你你到底对我有什么不满 ？OK， 那为什么对我意见一堆啦？他说，我不知道呢，我真的觉得你不错呢，可是呢，跟你聊着没几句话，我就有一种感觉，想要告诉你应该怎样。以前真的不懂后来了解了意识学的时候终于懂。了解我写了解什么？共同动荡嘛。我稍微想一下好不好？今天假设我的资料库里面写着我不够爱自己，不够喜欢自己。如果资料库写着我会挑这点毛病，所以我写这个资料会挑这点毛病。今天我们跟你在互动的时候，我们2个资料在交流的时候，你就会交流到我身上能量。
然后开始会觉得说你应该怎样，应该怎样，应该怎样。我搞了半天，原来如此，原来如此。所以呢，那时候呢，我就因为一个因缘遇到一个黄医师，他是一个中医师，他也是一个灵通能力的人那我就好奇问他说，黄医师，你可不可以跟我讲，我为什么会有这个问题那因为黄医师有神通能力，他可以看到你的累世，看到你的祖先，他就跟他说，既然我告诉你，你为什么这样？那是因为你往前算。因为是往前推，我往前推，第4代、第5代、第6代祖先家道中落，他们活着的时候曾经非常努力，想要透过努力重新振兴蔡家，可是都失败了。他说那些祖先呢都跟在你身边，所以那些祖先一天到晚都是你还不够好，你还不够好，你还不够好，你还不够好。那个你会有一种感觉，我还不够好，我还不够好，我还不够好。这个合理啦？怎么合理？今天讲到阿公，建中名列前茅，第1志愿台大没上。爸爸建中名列前茅，第1志愿台大也没上。儿子建中名列前茅，你觉得阿公爸爸会说什么？你不一定扣一条啦，你还不够好嘞，会不会？会。那黄医师跟我讲，为什么我会相信？因为我写过我们家的读谱我真的知道我往前第4代、第5代、第2代祖先真的家道中落那记不记得我们身上是不是有祖先的相关经验？所以祖先生命当中，如果曾经想要努力从一增加，但是没有办法如愿，甚至失望的经验，这个力量会在我们的身上。所以你要发现我也曾经经历过一段时间，很想有所努力，很想有所扩展，但是没有办法如愿。如果你会学会象棋卜卦，你就知道我的象棋卜卦总格码在中间，码在中间有个特色，生命很想扩展，但是没有办法如愿得到我所期待的扩展。我曾经有一段时间真的经历过这个剧情然后经历的非常非常的辛苦。OK， 那我那时候呢问那黄医师说应该怎么办？你知道那时候没有意见的方法那时候没有意见的方法。我问那个黄医师怎么办？黄医师说：你们家有神明厅吗？我说有。他说很简单，你每天早晚跟你的祖先献香的时候，跟你祖先沟通，请他们放下。所以每天早上献完早香的时候，就开始跟历代祖先说刷改的讲周先你们在世的时候，我也知道你们很努力。总而言之，就跟我的祖先讲佛法的时候，然后请他们放下。然后晚上呢回到家的时候，一样神明厅点香，跟祖先讲佛法，请他们放下。我沟通了1个多月，然后我不会醒不会搞定。所以1个多月之后，我再也不会挑个人毛病了。我发现我身边的人再也不会挑我的毛病了，就是这样。所以可想记得一件事，如果你不觉得你很好，如果你不喜欢你自己的话，还记得一件事，这个资料库要做清理，只是你不需要像我一样跟祖先沟通，你就拿解分品拿点咒人史上面写的拿点我生命的经验觉得自己不太好的剧情，或者生命的经验挑自己的毛病的剧情。所以我发现我很多时候帮人家卜卦，我会说因为我发现你身边有个状态，因为很会挑自己的毛病，然后觉得自己不卦对我说记得这个要清要清这样 OK， 那所以你就写咒离子，然后就把它清一清就可以了，你就不要像我一样然后跟祖先沟通，请他们放下，还讲了1个多月才搞定所以现在就可以很简单的透过分娩 PR 把它处理掉 OK。 那你爱自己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别人对你的态度其实会改变。那别人对你态度会改变，到底对我们的强迫能量有什么影响？接下来我现在跟大家谈一个东西，这个东西我们再把爱自己做一下连结好不好？这个叫 Top Set 金氏世界纪录。金氏世界纪录让我想到金氏世界 Top Set 一般人想到的人是谁？乔吉拉德，对吧？可是我跟你讲，最让金氏世界采访小组觉得最不可思议的，并不是乔吉拉德，而是日本一对夫妻。日本这对夫妻卖什么？卖百科全书。跟你讲，百科全书一套20几万各位想百科全书好卖吗？不好卖，因为买的人不多嘛。帮我做一下调查，来做一下调查。你们家有一套20万以上的百科全书的请举手。你们家有的？后面一位，我有。所以你看我们这班100多个人，只有2个人有而已OK， 虽然百科全书其实没有很好卖，可是他们一年呢竟然卖1800多套百科全书。但是不是网络因为那时候根本没有网络不是办活动不是，而是1对1他们觉得很奇怪，我靠，怎么这么神奇？你要等于一天卖5套呢OK， 各位下，你觉得保险跟百科全书哪个比较好卖？保险。在座各位做保险的请举手，都是保险业的。来，你们单位有人一年卖1800多张保单吗？没有吧 ？OK， 跟你讲，百科全书一套20几万，你知道佣金4、5万呢？佣金4、5万，你看一年1800多万百科全书
那个今天他这个讲完了，有没有可怕？超可怕的啦！所以他们呢就跟那个夫妻沟通，哎，跟你们沟通一下吧，你们可不可以让我派一个专员跟在你身边，看看你怎么做到的？然后他们就答应了，然后他们就开始跟在他们身边，然后他们发现一个特别的现象，什么特别的现象？就今天我约你是吧？我约你是要跟你来排百科全书，你就跟约好了嘛？约好了说我是来你家，然后开始来跟你解说百科全书。他发现一些现象哦，当他们在跟一个顾客介绍百科全书的时候，在解说的时候，对方哦还是有一点抗拒的那样，因为毕竟啊，销售者跟被销售的立场是对立的，不是吗？所以他就有点抗拒。然后他发现一些时候，这就不接着解说百科全书，也不是说解说的哇特别好，没有，就一般而已。那可是解说，对方莫名其妙，莫名其妙。那解说了一两分钟、两三分钟，这个人哦，对方从本来有一点抗拒，忽然间，哎，抗拒的表情没了，然后呢，嘴角笑了，眼睛笑了，然后开始点头微笑，表示认同。结果几分钟之后，除了自己成交之外，竟然跟他说：“我跟你讲，我有3个朋友，他应该也会买你这套百科全书。”我帮你联络他们，你们去找他。结果呢，他就联络他们3个人，联络他们3个，我是不是来了？因为他帮我联络好了嘛。我来的时候呢，一样，我来的时候要讲的时候，他还是有抗拒。可是我讲着，哎，讲个1、2分钟、2、3分钟，哎，他抗拒眼神没了，然后微笑，点头表示认同。除了成交之外，他竟然跟我说，我有2个朋友应该买这台的全书，我帮你打电话给他们，你去找他们。他又找了2个，所以联络好又来了，结果他们又帮我介绍他们2个。他发现哦，他们1年1800多块团建书，完全没有在做业务开发，只有联络收单。各位讲1天5套什么意思？交通下单说明所以他几乎没有在做业务开发，他只有联络收单啊，好，1年赚7、8千万。但他们觉得很奇怪，怎么做到的啦？又不是男的长得帅，女的长得美，用美色诱惑大家。就算他用美色诱惑你，了不起你买，你也不会帮我转介绍啊，还可以帮我打电话的。他们开始研究这些，研究一段时间之后，发现3个重点。第一，他发现他们夫妻2个每天有一个习惯，早上起床第一件事会先去洗澡。那至于是一起洗不该洗，那是没有多啦。来，各位讲，你想不想早上洗澡和晚上洗澡不一样？早上洗澡和晚上洗澡是不一样哦。来，第一，晚上洗澡累了一天了，不是吗？一来晚上也累了一天了，洗完澡是不是要休息的？如果女生的话，是不是眉毛也擦掉了，口红也擦掉了，妆也卸了啊？然后呢，拍化妆水，擦晚上精华液，你觉得很好看吗？还好，而且最佳因为要休息的嘛，对吧？和早上洗澡不一样。第一，早上睡饱了，早上睡饱了起床，起床呢洗澡，然后洗澡完之后，然后你哦，各位想一想，洗完澡皮肤过水，皮肤会变得比较白。你知道1白遮3丑吗？有听过吗？你晓不晓得？尤其是白天的肤色跟晚上的肤色也不一样，白天的肤色是比较白的，晚上的肤色比较黑，大家有概念吗？你看到早上一来白天肤色也比较白一点，本来就比较白，再加上呢，你睡饱了，那早上呢洗完澡又洗脸，你知道吗？洗澡可以唤醒一个人的基础代谢率。所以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基础代谢率下降；早上起床的时候，洗澡的时候可以唤醒你的基础代谢率，所以整个身体的能量是上来的。你看，那你皮肤过水之后比较白。现在重点还有一个重点，你早上是不是梳妆打扮要出门？那你梳妆打扮要出门的时候，你看哦，你洗完澡的时候，是不是刻意留意一下自己？眉毛啦、鼻孔你嫌得太长啦，肚子要不要抵一下啦？各位你知道吗？当我们刻意观察细节的时候，你会忽然之间发现，其实自己蛮好看，真的。因为当你刻意观察细节，你会发现很多东西都很好看。然后举个例子，今天假设你去那个什么水果摊，3箱苹果，一箱1颗10块，一箱1颗50，一箱1颗100。你远远的看，是不是一看就讲100颗，100块1颗，难怪那么大颗？1颗10块，拿个丑丑的，你把那个丑丑拿起来看，去观察它的细节，你会发现每一颗苹果都很特别。所以你早上要出门嘛，对吧？
所以早上出门，你就总要留意一下，有没有鼻毛太长要剪啊，有没有痘痘要挤一下啦，哪个地方啊？当你留意自己的时候，你真的会觉得还蛮好看的。你看，好，各位你看像我皮肤是不是很黑？你知道吗？其实我早上有时候照镜子的时候，其实我也觉得，其实我还挺白的，我顶多就变得很黑。对吧？各位你看哦，我的长相我很有自知之明。像我的长相，客观来说，4个字形容我的长相还蛮恰当的。来，4个字叫做人畜无害。真的，我自己长相不好看，其实我很有自知之明的，就是这样。OK， 可是你知道吗？我有时候早上洗完澡的时候，然后看镜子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我很好看的。因为每个人都一样啊，每个人都一样啊，也不是我自恋的哈，因为本来就有这种状况，光打细剪的时候觉得蛮好看的。OK， 而且呢，你知道吗？你喜欢自己的这个能量，其实会维持一整天啊，因为你就早上嘛就出门。OK， 所以第一个喜欢自己，对，因为你喜欢自己啊，你觉得自己不错，别人才会喜欢你啊。那现在重点来了，就像我喜欢自己，你也喜欢我，可是你也不至于帮我刻意主动介绍客户来买我的百科全书啊，除非你对百科全书也跟我相同的感动，合理吧？然后他就问他们夫妻说：“哎，你们2个对夫妻有什么？你们对你们百科全书有什么看法？”他说：“百科全书是人类有史以来所有的智慧都在这里。”有没有忽然间觉得他应该价值200万？因为是人类有史以来所有的智慧都在这里啊！啊，下一句话才重点，下一句话才重点。他说：“一个人家里如果经济不予匮乏，还算有钱；如果他们家装潢的漂漂亮亮的，如果他的办公室装潢的漂漂亮亮的，摆上我们公司这套百科全书，完全衬托主人非凡的气。为什么？因为他们发现一件事哦，发现什么事？我是来跟他分享百科全书，他是转介绍给他们3个人认识。结果很特别，我去他们家解说完之后，他们家真的装潢得很漂亮。我去他们家解说完之后，他们家真的有一个地方就很适合摆百科全书，就不用刻意找地方，一看就知道摆那里，而且真的很漂亮。那他是介绍他们2个给我认识。我去办公室跟他们聊的时候，聊完之后，他们办公室也装潢漂亮的。他们办公室真的有一个地方，真的就是摆大人的百科全书，真的很漂亮。所以现在重点来了，我对百科全书这个想法，包括我喜欢的这个想法，如何交流到他身上，这是关键嘛，对吧？因为绝对不是我这样这样给他然后他就喜欢他，因为这东西是意识的交流啊，有没有道理？你有发现有一些人哦，其实真的不怎么样，可是很耐看；而且有一些长得很好看，但是不耐看。其实那都是能量的交流。你看，他想说，哎，他怎么做到的？还有一个重点，第3个就是对顾客的看法。来，针对顾客的看法哦，对顾客的看法，我们现在谈一个东西，就是600到700赏识赞叹。来，记不记得600到700是可以说跟万物产生能量连接的很重要的频率，600、700。OK， 来，接下来注意听哦。接下来我们要谈什么？要来谈我们今天一整天财富能量课程最有效、最快速，可以让你财务自由的第1名的方法，最快速的方法。来，什么最快速的方法？很简单，就是对在财富上有很棒成就的人，打从心里面赏识赞叹。问大家好不好？有没有听过？咱若无的福气，咱就去本人的福气，听过吗？咱若无的运，咱就去借人的运，有听过吗？现在重点了，伊的运，伊的福气，凭什么要借给我 ？OK， 问大家一件事，今天一个人，他可以在财富上有这么大的成就，我问你，就是他的个别资料库里面有一些很棒的程式，很棒的连接，能够改变工作的事先出到这么大的财富成就，不是吗？是吧？因为每个人能力有限嘛，但是有很棒的程式、很棒的连接，才能够连接到我事先出到财富上很棒的成就。现在重点了，他那个很棒的程式，我有没有办法跟他的程式做连接？来，举个例子，今天我的手机4G 的，你的手机5G 的，我要如何改变我的手机4G 的？有一个方法，你开热点给我就对，是吧？如果开热点给我，我输你的密码，我问你哦，你的5G 是不是变成我的？这个逻辑可以吗？
所以现在重点来了，所以这个有很棒的成就，然后呢，他有很棒的城市，我要如何让他成就他的城市变成我的城市？哪一样啊？如何造成他开热点？我可以跟他连接，不是他跟热点跟我连接，而是我跟他连接，包括赏识赞叹。就600到700是可以跟所有高频能量产生连接，所以当你打东西没赏识赞叹的时候，它就变成你的城市，它的城市呢就是可以帮你产生连接，可以帮你产生扩展，那你就可以借由别人的意识能量，可以达到你要的结果。那我来举个例子好吗？你知道我有一个辅导个案，我跟他说，那个辅导个案哦，那个辅导个案啊，你知道吗？你用叫阿布，我是男的，应该叫阿布。跟他说，有一个女生70年次。那个70年次哦，他只有国小毕业，70年怎么国小毕业啊？9年国教呢，现在12年国教啊，怎么国小毕业？我跟他说一下，他为什么国小毕业好不好？他14岁拿刀砍她男朋友，简单讲，把她男朋友给宰了，对不对？然后被抓去关了，现在被抓去关，他抓去关了4年了，然后关了4年的时候是放出来，那放出来的时候，因为他父母亲哦，其实很不 OK，然后也离异这样。所以他就回家之后，后来就一个人出去，所以他也没有回学校了，所以他只有国小毕业。可是呢，他一个人在外面是要生活，要生活嘛，这里你看一个人18岁就在外面独自生活，然后19岁呢就认识一个男生然后就怀孕，然后怀孕了就结婚，那结婚呢到离婚一共13年，那个过程13年，这13年来她跟老公在一起的时间2年多。另外那11年的时间，她老公不在身边，为什么？因为在监狱。她老公就是贩毒了等于4次进出监狱，加起来11年。所以她老公在一起时间只有2年多，然后她有生3个小孩，生3个小孩。OK， 各位你知道吗？她为了养那3个小孩子，她有帮老公还一些债。各位你看到，其实那种给他那种看的有几个黑道的钱嘛所以为了还那个债，她还甚至去酒店上班经历过大家觉得哇很辛苦的剧情这样。所以造成这个人不然对生命对那个人都爱气压压，就是为了保护自己了所以就变得比较脾气不好，还气压压呢。OK 你知道吗？那时候离婚的时候打离婚官司，离婚官司呢他就成功了。他成功的时候就3个小孩子判给他。他说他以前骑摩托车这样，因为没钱嘛，骑摩托车前面载1个，后面载2个，下雨天这样穿着雨衣。然后骑着，结果在路上就滑倒这样，滑倒的时候，人家哭着把小孩牵起来，他人生很辛苦。他曾经非常多次跟老天爷说，我你就给他修等你啦，我你给我几条路行，你不要让我活不下去这样。他常常跟老天爷呛，所以后来就变成一个很大的张力的人。那总之因为一个因缘，我开始辅导他。那因为以前我时间比较多，所以以前我都会看这个人的症状证件稿，然后定辅导的时间。所以那时候就跟他说，来，我跟你讲。你每个礼拜晚上固定7点来找我2个小时，我帮你理清一些东西。OK， 那你知道吗？就经过了大概两个月吧，2个月左右，那他就解套。那解套的时候呢，他为什么叫阿布？那是因为我辅导他的过程当中，他对我非常没有礼貌，而且他甚至骂我这个人叫假慈悲，他对我是人身攻击的。他说我发现他对我人身攻击，我为什么还是愿意帮他辅导这样？可是我就觉得很怪。可是他对我不然讲话多难听这样，我虽然也很受伤，可是我还是愿意这样结果2个多月之后，然后解套的时候，我说我们来补个卦，看我们上面怎么孽缘呢？结果卦再补出来，上辈子我是他妈，他是我的孽子，难怪对他包容这么高。从天开始，别人叫阿布，OK， 那跟大家说你知道吗？现在重点来了。你的一些东西解套，那我们要不要生活？我就帮他卜卦，一直帮他理清他到底往哪里去。然后那时候没有现在的东西，那时候没有什么喷瓶所以不能说显化这样显化移民找到热医生，我都只能透过卜卦去理清，到最后我就跟他说，来，你先半年去台中有个21世纪房屋，他去从化区那边，21世纪房屋你去那边历练半年，这半年的时间你记得你不要想成交。你就能学的尽量学，那你钱不够没关系，打电话我给你钱，那你就把它学好。学完之后呢，半年之后去哪里？去东园的东升房屋，这是卜卦离心的啦。那你去东园东升房屋的时候，来我就教你怎么做。
啊。所以呢，他办理之后进丰原东升房屋，我就跟他说2件事情最重要，2件事情最重要。来，第一件事情，第一件事情 ，OK， 你只要遇到一个人，觉得这个人质感不错，你就卜一个卦，看看我今天花时间在这个人身上，今年花时间在这个人身上盖活弄，可不可以为我的房仲收入带来帮助？因为他没有时间浪费在那些人身上，啊，因为他很需要钱，啊，然后呢，如果你卜完之后你就拍给我，那如果我告诉你 OK， 你就记得花时间在这个人身上，甚至于你有什么样的案子，你就多跟这些人联络的，因为他可以为你的房东带来收入，这是第一件事情。OK， 因为你不可以花时间在其他没有为你产生价值的身上。来，第二件事情，就是呢，你去上网去找啊，你觉得最赞叹、最不可思议的房仲天王，来国内国外都没关系，但是有一个条件，你去找的时候，那个网络上一定要有呈现啊，一定要叙述着他怎么一步一脚印扩展成功的。因为你要看到他那个成功的过程，你才有办法打从心里面赏识赞叹这个人。真的啊，其实我跟你讲，像以前以前我那时候看到那个马云在电视上讲那个话，其实那时候我真的很讨厌他，除了他长得怪怪之外，倒是他讲话的感觉不喜欢。可是后来我知道他怎么从无到有，我真的觉得这个人真的了不起。因为你要觉得这个人了不起，你要赏识赞叹，跟你讲，你得对他的生平有过一些了解。我就说你找到的时候，记得就把那个相片下载在你的手机，顺便把它印出来，摆在你家。你看到这一张，那你每天看到的时候，或手机看到的时候，拿来打从心里面赏识赞叹。因为你了解他，你看到他，一定觉得他了不起，对不对？那你就可以跟他的层次连接，所以他的意识能量层次就可以为你所用，就做这些事情。我讲，他第1年东升房屋全国冠军，他在其中花区买了1间房子。第2年东升房屋全国冠军，说王丽玲亲自见证他。第3年东升房屋全国冠军，第4年自己开了一个房仲当老板。那我讲这是一个最快的方式，你知道吗？我这些年常在 FB LINE 看到什么？看到呢他跟人家去打高尔夫球，搭私人飞机然后呢带着他小孩子进出那种高档的5星级餐厅，然后出国去这样，我看到我都觉得很开心。OK， 那为什么？因为他跳脱了生命的结构。OK， 所以我跟你讲，这是一个最简单、最快的方式，就是对那些人在小课上打游戏赏识赞叹，这个功课是第一个最快的因为我们没有这个程式。说实在的，如果你能够借由他的程式，扩展速度最快。所以这个要去做因为它最快。那讲到这个讲到这个赏识赞叹，顺便讲几个东西好不好？顺便讲几个东西。各位想我跟大家说我认识台湾很多的黑社会的老大，包括台南帮的老大包括高雄帮的老大包括彰化帮的，就是3个那为什么我会认识那黑社会老大？我跟大家讲一下原因好不好？你知道吗？有一次呢，我去台中好吧，我家住在台中。有一次我要去那个新社走东山路，然后东山路会经过一个饭店在路边。那路边的饭店呢，有个那个飞机，如果你下一次去做台中新社你可以经过的话可以看到。那个饭店呢，是台南帮的老大花了7000多万重新装修就是当初是不是有一段时间是不是陆客很多就是要给那个做陆客生意的那时候呢，我就去他们那个饭店，因为我跟一个朋友来聊了。然后那个饭店有2个主要的厅一个大厅当在正面，另外一个大厅在后面，那也不叫是大厅嘛，就像后面的另外一个大厅这样。OK， 那因为后面的另外大厅就旁边就是停车场这样。OK， 那呢我就去那边跟我一个朋友在那边聊，然后再聊着，因为我们在那个客厅里面聊饭店然后聊了之后，刚好这边有一个门打开。有一个人要经过这个大厅，然后到后面的停车场那简单讲，我跟我朋友在聊的时候，我就发现那停车场就一台车陆续进来，大部分都是 BMW 的，然后下车的人就是那个恰龙恰红，然后领着小冰桶，然后穿着黑色衣服，大家应该都知道了那总的是大概有10-20个人左右。那大概有20人左右的时候，然后呢刚好我跟他聊的时候，然后旁边就有一个门打开，就有一个人从这边门走进来，要经过我们这里，然后经过这个空间然后去那边，就是可能要跟他们开会来会合这样。
你知道吗？那个门打开进来的时候，我跟我说，那是我们台南班的老大，我马上站起来，大哥好。为什么？因为我曾经有一段时间对黑社会的人打从心里面赏识赞叹。为什么我去展示他那种人啊？那些人，跟大家说好不好？你知道吗？我那段时间呢，觉得新时代有一个说法，我觉得很不错，就人啊这样是来体验的，我们是自己写剧本来体验的。我那段时间觉得这个很有道理，所以那段时间呢，我对一种人还蛮朗之赞叹的。对这种写一个剧本，写什么样的剧本？就是做个这种就抓配去嘛。我觉得人家有勇气写那个剧本来体验啊，你有吗？我看这就我剧本有点无聊。我那段时间呢，非常闪闪一种人啊，就是黑社会的。哥讲我问你啊，我拿一把西瓜刀叫你出去砍人，你敢吗？不敢啊。所以你看人家敢写那个剧本来体验，你不觉得人家很屌吗？所以那段时间叫人赏识赞叹，陈浩南，陈浩南，对不对？龙王的扛把子啊，3期这样。所以那段时间叫人赏识赞叹。你看，所以的话，那时候我就站起来，大哥好。哥讲不要了，我早上是有洗澡，所以是对自己感觉美好。那我就对他感觉美好，600、700就连接，所以他这个600跟700就连接他，所以他就这样让他对我产生感觉美好的感受。所以他看到我说大哥好，他说我先就他这样虽然一开始有一点他就笑了，笑的时候，你是？我说我是，坐，你要到地方嘛，坐下来之后，他就，然后他就坐下。你看后面有一些人在等哦，他坐下来，然后他开始问我问题。他问我问题，我开始回答；问我问题，我开始回答一堆；问我一个问题，开始回答一遍，然后回答，他就把他的雪茄拿起来，然后开始点雪茄。我讲不要让雪茄一直抽2个小时，所以他边抽雪茄边问我问题，我边回答，讲一套理论这样一堆，然后雪茄抽完了，他就跟我说：“蔡老师。”这辈子我第一次乖乖的听一个人说话，说了2个多小时，我太喜欢你，太欣赏你。大家记得记得，未来有任何的需要，每一通电话，我1个小时之内可以给你3000个兄弟。从那开始，我都不会讲话了，真的，对啊，那国家真是这样。当你找到赏识赞叹的时候，其实他就是赏识赞叹，就是这样。OK。那跟大家讲另外一个好不好？我跟大家说一下，我以前刚开始上1间课程的时候，不像现在，就干来讲还这么搞笑，没有。跟你讲，你跟我讲菜了，这样，还帮我们打到500度。我以前上课的时候都中规中矩，不是以前早上上课的时候，班上到1、20人、20、30人、30、40人，其实人都不多了。那后来你知道吗？我在网络上看到什么？看到诸葛亮。诸葛亮是大厂还是死掉？前段时间看那个什么台湾演义在介绍诸葛亮，我记得台湾演义在介绍诸葛亮。当台湾演义介绍诸葛亮的时候，你知道吗？看着，我说靠，这个人真的太屌，这真的太屌。如果了解他的生平，了解他怎么走过来，了解他当初是不是那个枪白，然后烧楼，然后怎么重新出发，重新站起来，我觉得这个人的勇气是我做不到的。我想，只要这个人能够做的事，我做不到，就赏识赞叹他。所以那时候我就把那个大尾罗马1、大尾罗马2，大尾罗马1、大尾罗马大家知道诸葛亮主演的电影然后把它海 K 了好几遍。我每次看到大尾罗马1的时候，就想起他的背景。你知道吗？从那时候开始从那时候开始，我就交流到诸葛亮的那个不在意别人的能量跟勇气所以从那时候开始，我在讲课，我就不在乎形象。从那开始，我的课很感到，对不对？张包嘛，你看，就加了他能量。我再讲另外一个我跟他说其实我看我的八字其实我八字不是一个讲话很有影响力的，并不是 OK。可是呢，有一个家人他上过很多的课，他每次上一课，老师觉得老师不错，他介绍他身边所有的朋友去上课。有一次他就跟我说：“蔡老师，我觉得你很特别。”我说：“怎么特别？”他说：“我介绍很多人去上各式的课程，你是唯一一个老师。我带票你去上你的课的时候，我一来他们在聊天的时候，常常听他们在讲话的时候，就开口闭口。蔡老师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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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蔡老师说，他说基督徒也没有常说圣经说啊，佛教徒也没有常说佛说啊。啊，教室里的课一天到晚一堆你的学生说蔡老师说，蔡老师说，蔡老师说，蔡老师说。可以讲客观来说，我并没有这个意识，仍然没有这个影响力。那我那时候就开始回顾，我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人生变得讲话有点影响力。我发现我出社的时候就有了。我那时候在新商会的时候就这样啊。OK， 后来发现我出社的时候有，我举个例子，像我29岁开室内设计公司，29是进工会，进工会哦，我进工会第1年就竞选理事我理事3年1任嘛。下一任就竞选监事，而且当下就当上常务监事，然后呢隔年选理事长，各家是不合理的。为什么没有人有办法35岁当理事长？我35岁当市政工会理事长，那是因为你进工会，第一，你一定要是老板嘛，因为老板才进工会啊，不是那个党徽啦，是那个公司的那个工会啦，真的是工会啊，因为你是老板才能够进去啊。你觉得几岁当老板？你要当老板最少20几岁嘛，对吧？20岁到你进工会，如果人家要栽培你，你进去一定是先接委员啊，看哪一个工会的结委啊。那委员接完之后，就算你没有接主委啦，人家破格啦，委员3年1任嘛，对吧？那是不是竞选理事？一样的嘛。竞选理事1任3年，是不是6年？你竞选理事的时候，你要再竞选1次啊，要常务理事啊，还是再干的是9年？常务理事完之后，你才有资格去选监事啊！啊，因是中华人民这个中华人民团体法规定的啊，对吧？那所以呢，上监事是不是要3年？是不是9年？对吧？不是，就12年了。那12年之后，你选监事啊，之后才有资格选常务监事啊，是不是15年？那15年之后，常务监事就是我们俗称的地下理事长嘛，就准备有资格可以选理事啊。因为当理事长，你这些东西全部都经历过，凭什么当理事长？对吧 ？OK， 各位想你说吗？我第7年就当理事长，因为3年理事，3年常务监这些理事长。那我就发现了，我从什么时候开始？再往前推，什么时候开始讲话有点影响力？我发现有专科就有。我发现有专科，我在讲话的时候，我讲一个东西，常常有一些围绕着我讲的那一段。可是我发现这不符合我的方式啊！我再往前推，我发现我之前做了一件事。造成我有这个状态。我国中的时候花了一段时间疯狂研究马克思主义。为什么研究马克思主义？因为国中的时候觉得很怪，中国人身上传承了上千年来孝道的文化，共产党是如何让一个小孩子把父母亲拉到斗争台上面斗争父母亲？不合理吧？你得罪我可以接受，你敢得罪我爸妈，我绝对拿刀砍你。因为中国身上传承上千年来孝道文化，他怎么做到的？代表他一定讲对了一些非常非常重要的事，要让小孩子的爸爸父母大家都拿斗争父母亲，不是吗？就开始研究马克思主义，因为马克思研究过程中，我才知道搞了半天，原来那个就是国父要讲的世界大同。OK， 各位讲资本主义是不 OK 的，为什么资本主义不 OK？ 你看到一堆钱在空中，也不知道该转来转去，没有意义的转动，结果造成了一间公寓3000多万。一个你一辈子买不起一间公寓，你觉得合理吗？不合理。那一个国家理论上应该要让所有的国人都安安稳稳的可以在这里生活。可是你发现现在真的不容易，对吧？所以是不对的。OK 啊？那你们就说研究马克思主义、研究共产主义，当然就研究谁？研究毛泽东哦，那多屌啊！你知道吗？以前人手1本毛语录，他们就很屌。研究到生扁的时候，你发现这个人太了不起了。OK。然后当然研究完之后，一定会研究到蒋中正。你在研究蒋中正的时候，我发现这个人真的不是人呢，这真的超屌的呢。我举其中一个例子就好了，各位讲，你想不想的？为什么以前人这么敬重他？人家做得到你做不到的事啊！那记不记得3年前那时候立法院立法委员是不是骂那种骂一个那个陆军的中将，直接骂他呛他说：难道蒋中正是你爸吗？然后蒋中正就是我爸爸。比我爸爸更是我的爸爸这样，人家为什么这么敬重他？人家可以做得到你做不到的事啊，你知道吗？他对那种最基层的人的关心是你做不到的啊。我举其中一个例子我们先把那个什么28事件那个拿掉了，因为历史嘛的，我们讲这个人来，单纯这个人 ，OK？ 你知道他有一次去日月潭，是不是有虎？然后一个船夫，
把那个床铺的出来，然后就跟床铺聊天。你发现他是一个非常非常亲民的人，他直接跟地信的人互动呢。虽然发现以前都是看那个纪录片啊，小中间如果出来那个老百姓那边走，你发现到他的所有随部一定在后面，他一定是在第一个。不像现在总统出来的时候，所有人都包围他，你要靠近他被人家斗，或是 OK， 他不是，他就第一线的，然后他上船的时候就跟他船夫聊天，聊着聊着知道船夫的名字，然后船夫聊天的时候还跟他讲他老婆他们以前是旅游的时候，然后拿一个县市的名产，哇，吃过真的超好吃，但是一直都没有机会再去，你知道吗？他有办法把船夫讲的话全部记在档案里面，他是总统嘞。这是一个船夫呢，他把他讲的话全部都记在档案里面，记在档案里面。结果隔2年，然后他又去日月潭游湖，特别交代他副官，我们这一次坐谁的船，还指名道姓叫他去哪一个县市买什么名产那样。然后呢，想象一下，你是船夫，我是蒋中正，上船第一件事叫出你的名字，然后拿一个东西，这个送你。2年前你说你老婆喜欢吃这个，我今天特别带来给你，各位兄弟感不感动？ OK， 所以我研究他很多的细节的时候，造成一个现象，这是什么？这时候每次看到蒋公铜像，我都想起他一些个故事，所以打从心里面赏识赞叹，所以连接到他的城市，对他的城市就为有所用。OK， 那各位想我跟大家说呀，你不要小看我，你不要看我长得不怎么样，真的，我的外表真的不怎么样。你看每次我们执行长看到一些学生看到女生，看到一些女生，女生要有几个特征第一，长得不高，头发长长的，脸蛋很漂亮，身材很好。他只要看到这种女生，每次来跟我在互动的时候，他就发现这些女生，点聊就靠得我很近，然后开始卡来秋来。你知道吗？也是一个女生，就长这样子，长得很漂亮。不过有点条件我一定要换。然后身材很好，然后就过来跟我聊天的时候，然后就牵着我的手。蔡老师，我跟你讲，我说问题牵手嘛，那没关系了。我说你难过我早点，没关系，不用管他。那我坐着的时候呢，然后就过来这样搭着我，然后胸部靠着。然后上一次呢，这是另外一个，然后又另外一个，那长得真的好漂亮，哇，钢琴弹得好漂亮他是某一个大品牌的那形象代言人，你看。然后有一次他问我问题他没办法，因为太赶，我叫他从台北搭高铁到乌日高铁站，那我就开车到乌日站，因为我们家乌日站才10几分钟而已啦。因为他问的是雅普挂，所以他带了他朋友来，你发现2个人都超美的，那我们就在星巴克，然后坐在一个角落，他问我事情，然后问着呢，开始跟我讲话的时候，然后手呢就伸到了大腿，然后开始摸我的大腿。说蔡老师，我跟你讲，你都不知道这样。我说，我讲为什么这么漂亮的女生，结果让我卡来秋了？因为我曾经有一段时间对这样的女生打从心里面。还有重点，我早上有洗，就这样。我现在跟大家沟通一件事好不好？有人问我说：“蔡老师，我发现了，我发现你有一点蛮厉害的。很多人跟我说了，他说你不管做什么学习上什么课看什么书你好像都能够把上的课老师讲的书的内容，好像很容易实践在生活当中。有人这样跟我说，大哥像你知道吗？因为我有一个习惯，我有什么习惯呢？老师讲的很多理论，其实我不一定会记。”可是我一定会记一个东西，就是老师讲的例子。各位想一下，晓不晓得？例子就是一套理论加应用。问大家一件事，我刚刚讲到现在，我是不是讲扫厕所的大姐？我刚刚是不是讲黑社会老大？讲东正诸葛亮？你有记得举手？没有记得？不错。OK。所以讲，如果你记一个例子下来，你就可以去思考你要如何依法后事。可是如果你没有记例子的话，你一个理论觉得不错，其实你会用不出来，真的。所以我想，你以后未来在做任何学习的时候，真的例子要记，因为记例子，因为例子就是一套理论加实践的方法，那你就很容易依法后事。那
那包括什么？包括我说那个头发那个包括什么卖苹果的那个，其实它都是例子。因为有时候记理论不如记例子，因为例子记起来，理论你就记起来，你就可以一考好字，这样可以吗？好，说干到说完，我们这一班真的很优秀因为刚举手人真的很多。你知道吗？我之前上课的时候，举手人几乎都是个位数，因为不习惯记录了。可是你记录下来，记忆真的是很好，这样可以吗？好，所以这个功课在哪里？这个功课在我们的第3页。第3页的上面第3上面第3行赏识赞叹那些在事业上、财富上很棒成就的。那当然，第二条我是写赏识赞叹那在灵性修为上很棒的成就，虽然是这样写但是你也可以按照我刚刚的那个例子比如说诸葛亮这些有的没有的你可以去想一下，如果你觉得你有什么样的特质觉得不错，你可以去研究它，研究的时候一样可以对它赏识赞叹。当然如果可以的话，到相片你可以拿来再本照，也都可以，OK。那你会发现当你现在赏识赞叹的时候，它的层次就可以变成你的层次，就可以为你所用，OK。所以你要发现那你这只手机虽然是3G 的可是你连接了一个5G 的，一个6G 的，一个7G 的，一个8G 的，当然没有那么多 G 啦，我只是举例而已那你的手机的功能是不是变很强？作用就很好，这样，这个东西可以吗？可以的二脆联其实它是一个还蛮好用的东西的OK， 来，二脆联，我们刚刚讲的这3个，就是对顾客的看法，所以对顾客看法就可以产生对应的连结，这样可以吗？可以了 ，OK， 来，做客这样你知道吗？像卡内基就有提到，他说如果你要快速扩展人际关系，他有一些教我们一些练习的方法，就开始练习每次看到一个人，在1分钟间讲出这个人3个优点，他的目的也是要开始教你学会去赏识赞叹别人，因为当你赏识赞叹别人，再加上你喜欢你自己，你喜欢你这个人能量，就可以因为你赏识赞叹别人，这能量可以交流到对方身上，对方就会喜欢你，因为卡内基是专门在搞人际关系的嘛，所以可以讲，你只要套用这个东西，它不只可以用在你的工作事业上，也可以用在人跟人之间的互动。这样可以吗？可以可以赏识赞叹。那讲到5报，我们最后跟大家谈这个东西。5报最后谈这个东西，看这里，大家有没有听过当把爱放第一种所需要的财富，宇宙自然就拨转了给你。那如果你起心动念是要赚钱，那一样只会活在原本的福报里面。那如果是基于这样一体的明白，你想的是他人的需求跟幸福，你就永远超越福报的富足跟自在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呢，我们刚刚前面讲一下，是不是思考着？你现在所做的工作包括你享受的事，是不是想着你做这件事给了别人生命带来的美好是怎么样？然后把专注力放在思考这个东西，那你福报就可以扩展开来，这样可以吗？没问题了OK， 好来，那这是我们第2个就讲增添福报的部分，OK。那我们接下来一样再给大家休息一次，那我们接下来再来跟大家讲显化，显化就是财富能量，就是贵人可能性灵感，大家注意我们刚刚是把左边右边清个6、7层，再把障碍东西清一清了，那这个管道是建立起来的。那如果我们我们现在的工作，要把爱放在第一位，这能量是不是开始扩展开来了？扩展开来的时候，2个重点，第一个，如果你扩展开来，如果你更明确了内在的渴望，再把渴望能量再把它扩大。客观来说，内在的渴望能量就扩大的时候，你越这个管道就建构好。那是不是就可以更快速的滚到产生连接？那如果呢，我们这个连接还不是那么顺畅，没关系，我们还有喷品，可以额外操作显化，来加速我们这个内在渴望产生连接，这样可以吗？所以各位想记得，我今天讲的时候，你就好好的听懂这个原理。那我今天会把这个原理汇总得很清楚，你到最后真的会产生一种清楚的感觉，我只要这样做，1年之间财务自由一定没有问题。那当你有这种感觉的时候，这个程式一定会加速你1年之内可以财务自由，这样对吗？好，来，我们休息15分钟。